文姬，你此話何解呀？我已改嫁他人，夫家姓董。是否認你歸漢之節道士董治呀？正是，持精手接盡成當日你歸漢絕戶，而像此因果縱原由天定家，我當量你苦衷。多謝閻王通廉如情，望你還將兒女痛。放心啦，雖斷夫妻情，猶存兒女愛。賢良孝母，莫教虐待情我早已誓不重婚，兒女何來後母啊？文姬啊，你且多保重啊！你莫再憂慮啊！從天啊，天啊，你可否見憐？能否使董治君放文姬歸我呢？我已病入膏肓，藥石皆無所用咯。我定尋名醫遍天呢下，藥到當可奏期。人世難留，只有雲隨居家動。哎呀，驟我心恐盼痛楚熱血通空。前以為妾身失態，鮮血落在我襟，知否我心滴血中，願江風折玉鳳太空。我以百靈惜血，妻你安心將食啦。